今天在外面有鸡，有 Dorothy 跟Cleo， 那是 Cleo。你看，今天有风了，有 wind。哎呀，你看到吗？在那里看到有风。在鸡那里看到有风，风有一点大，有一点大。可是我的鸡喜欢在外面，它们喜欢在外面，因为有吃的，有很多。吃的，看 Dorothy 吃，他吃什么？我不知道 Dorothy 吃什么。可是我看到 Dorothy 很高兴。今天有风，也有很多吃的，所以鸡很高兴。他们很高兴。再见。